这一次我们要看到推特上这名不具名的女子被抓到她谎称迟到的原因，而且是因为 Photoshop 的技术太烂才会被发现的。为了想要放一天假，这名超想放假的女子把这张照片传给老板，道歉说那天没办法去上班了，因为有根钉子刺破了她的轮胎。不过我们现在拉近一点看，没错，这根钉子不只是 Photoshop 过的，我很确定它还是卡通的。来看看我们能怎么帮她吧。上司把这张经典的修图跟他的同事分享，一名叫做 Sydney Whitson 的女子把她 po 上推特，结果爆红，获得45000次转推。这位好同事还说他上网 Google 钉子刺轮胎，结果这是第一张搜到的图片。你还想得到比这更好的借口吗？还是你可以帮他修个图呢？留言跟我们分享一下吧。